好，另外我们想要来谈谈，就是最近呢台海之间的这个危险性啊。慕尼黑安全会议就提出说，台海是目前全世界最危险的一个地方啊。然后呢，现在国际社会上也很多关注台海的声音。按照他们的格局跟层次的话，以前我们会认为说，好像是为了美国，是为了要卖武器给台湾，好，但现在他们所认为的是，好像是真的认为台海之间的关系有更加的危险。那他当然就像是澳洲的总理陆克文一样，他是立足在一个说美中的实力是已经达到了前所未有的一个接近的一个假设上，中美的实力越接近，台海就越来越不安全。好，他这个理论到底是什么？我想这个最近当然从拜登政府上来之后，大家还是关心说为什么台海的这个危险性的指数还那么高？对，那因为从川普以降川普过去4年，我想当然后来川普他成功的一度成功的跟朝鲜之间改善关系啊。对。那后来当然到目前为止这个状态又改变了，那不晓得这个朝鲜的这个金领导人到底后来之间私下有没有什么管道在沟通？那实际上这个东西变成说，当时朝鲜一度是比较平静的，在这个等于说当时美朝之间改善关系之前，事实上从朝鲜半岛到东海到台海到南海，我想整个东亚这一条带状的这个等于说第一岛链的这个前沿啊，在中国跟这个第一岛链之间碰撞的这个东亚这条最敏感的这3个海域，跟朝鲜半岛是被列为火药库的啊。那所以说这个情况为什么？因为这个里面很多的政治因素不太确定啊。那加上说后来在整个川普的最后1年引发了这些敏感的这种中美贸易大战，以致引爆到包括是战略上的竞争跟整个军上的冲突，跟这些当时大家最担心的是台海跟南海可不可能出现那种中美之间的军机的碰撞、海空的这些摩擦，甚至说尤其到最近这几个月以来，中共解放军在我们的西南海域的这些防空识别区里面，它高密度的、高强度的这样的一个巡弋的这种军演的这样的一个过程啊，事实上本身的危险性是增高的。那从西方角度来看，他们认为，事实上欧盟本身各国也在改善跟中国的关系，他们也很担心说，如果哪一天这个南海出现美中的一些冲突，事实上会把整个欧盟跟中国正在改善中的经贸关系也会把它给扯进去的啊。所以这些安全战略机关跟智库呢，特别会高度的敏感到说，这个问题的敏感性在于说，它本身是会迫害到整个欧盟跟中国之间这种改善关系的可能性啊。所以他们希望说能够呼吁到包括美国、包括中国能够去怎么妥善的来解决这些问题。尤其欧盟这些战略智库，他们也呼吁欧洲的国家要关注到怎么跟中国有些对话。这个对话是要去掌控有关这个可能出现的不稳定跟不确定的这些因素嘛。所以他们希望说能够透过这些这个智库的一些研究啊、一些讨论啊，能够掌握到这些问题的一些发展的动向。我很想知道说，拜登在上来之后，他跟蔡政府之间有没有什么样官方或私底下的一个对话？这个应该多少都会有吧，因为包括我们的这个驻美代表这个萧美琴大使哈，他都叫驻台这个在台湾驻美大使嘛。这个萧代表他本身事实上他到美国报道之后，大概也多次到国务院啊，跟他们的官员，包括东亚的，包括这个涉台的，甚至上像整个这个拜登团队啊，跟川普不一样，是川普一上来，大概有将近前半年，他整个国务院里面主管东亚的人员是没有办法到齐的，找不到人。那这个很明显，你看整个拜登政府上来之后，大概1个月之内，基本上全部都到位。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差别？当时因为整个这个政策上，他有一些东西他还没有定下来，那没有定下来，他也找不到适当的人。那有些适当人他也不见得想用啊，所以这个东西过程中有很多东西的碰撞，所以当时大概在前半年是在摸索状态的，但到最后1年，后来他的国务卿也在换，国防部长也在换，所以不但换了以后，后来这些人都反他的，都反川普的，因为很多理念跟很多想法是战略观是不太一样，甚至说你记不记得到后期，甚至说很多几任的前国防部长，包括他任内的任命的，包括当然更多前的国防部长，都公开发表文章署名啊，联署反对这个川普，因为他认为川普这个人太危险了，他很多的战略是不可控的啊。那我觉得这个因素当然也是就跟现在很多的一些美国重要智库实际上也不断的提醒，怎么拜登政府怎么样去跟中国交往的过程中，怎么去保持一个应该有的这种所谓的基本的立场以外，应该有一些比较更务实的一种进取的态度嘛。那这个态度当然是希望说能够更坦率的跟中国有一些好的对话。这个对话当然就像我刚刚所讲的，这个布林肯的话是比较清楚的啊，你要分不同层面。
该斗争斗争，该合作该合作，但这个东西怎么去拿捏，这个很为难啊。那就像说不是一刀切就对了。好，但是虽然说美国跟中国之间的关系就像你刚刚讲有3个层次在进行，但是全世界的一个共识就是反中仇中，是不是全世界国家的基本共识还是延续的这样子的论调？我们不能讲说是这么大普遍的共识啊，但这应该是美国两党有这么一个基本的共识。所以共识就因为整个中国崛起的速度太快了，它在经贸、在军事压力上啊，在各种的竞争，只是因为这样子威胁到美国，当然他们所以才会有说刚刚所讲，才有像美国这种所谓再次伟大的这种口号嘛。这个口号背后就像说，这个因为它不是一个这个完全绝对领先的，所以它会有压力。这种情况下，当然他们就很担心这种，当然包括很多的舆论啊，甚至对中国的人权啊，对中国的一些内部的这个政治改革的一些议题啊，香港这个民主化的问题，我想这些都是西方各国在跟中国交往过程中，必然会打出的牌嘛，或打出的一些包括较量的一些问题，或者关切的一些问题。那这个东西本身就是有讨论，就会有斗争，就会有一些交换，就会有一些相互关切，相互这个我们讲台湾话讲说斗高架下哈，就会有点会相互调侃对方，就对了。那台湾能够从当中得利吗？台湾当然不能够完全只是站在某种队伍里面，台湾本身跟大陆一样的状况，有和的，有战的，有斗的啊。你怎么去区分到这个比较精确的去操作？这样怎么合理操作？怎么高明的操作？就像这个邱泰山这个主委刚上来那一天，他讲说，应该用务实角度来看待两岸问题啊。他觉得两岸有些东西是有机会这个开展更好的交流哦，但有些东西你不需要完全搞对抗嘛。有些你可以对话，你可以合作啊，这样的。对。但我很想知道，就是说，台湾的一个状态哦，现在因为中国的崛起这么的强，那对于台湾来讲，是不是将来的政见的角色跟地位，以后会越来越难以立足？因为我们要依靠的可能会更多。这种当然，整个台湾在，譬如说在整个东亚战略里面，台湾为什么有些角色跟地位特别的特殊啊？有它的重要性，又有它的危险性啊，是在说。很微妙，我用简单的比喻啊，我们周边的3个重要的国家，包括从美国到日本到中国大陆，是全世界前3大的经济体。那这3大经济体呢，又是我们最大的3个贸易伙伴。你就可以想象说，台湾的地位多重要，每个人都想争取台湾，台湾也都必须要依靠这些啊，这些重要的对象。但是问题上，我们在军事上、在外交上跟中国大陆是有矛盾的，是有对抗的。但我们在某些经济上啊，在某些合作上，在某些的人权议题上，在民主的这个价值的这种认知上，跟美国、跟日本又有一些比较相近的价值啊。所以在这个过程中，你不能只是我刚讲，不能只是一面的啊，采取一种策略，我们必须要多种的策略，跟多种的交往的这种战略啊。那这个东西本身就涉及到说，台湾本身怎么自我定位？到底譬如说我们新的每一届的政府到底在这个发展美中关系啊，在中美关系在发展的过程中，我们怎么去发展美台关系？怎么样才是我们最大的一个国家的利益啊？那这里面当然有些东西我们就必须要斟酌，你不能完全只是靠美国来挺你或干嘛，有些东西它有它的立场。就像最近美国这个第7舰队在发表有关南海政策的一些看法的时候、立场的时候，事实上对台湾是批评的。他认为说我们也干预到他的自由航行的这种概念。事实上，我们当然要我们的主权的主张啊，因为我们在什么，在东沙、在南沙、太平岛，这是我们管辖的地方啊。虽然台湾这么小，但是我们管辖的幅员是在几千公里之外的。那这个东西你难道你可以不主张吗？钓鱼台你可以不主张吗？那你当然你主张的过程中跟美国跟日本是有矛盾的，这个矛盾本来就是有歧见嘛。即使美国跟日本这么的密切，它还是有很多歧见跟矛盾在里面，有军事的，有贸易的，有各种对主权管辖的一些主张。就像东海这一块本身钓鱼台这个事情，当美国前2天国防部突然讲，支持这个钓鱼台归属日本，马上就改口说这是一个失误的发言，就他也很小心要处理这些问题。所以本身来讲，台湾本身在面对这么特殊的处境里面，我们有我们的这些优势，也有我们的一些危机在里面。那怎么处理？这个当然是检验每一届的政府它的外交的能力，整个这种执政的能力、判断啊、战略的选择，这本身都应该是一个很密切，应该是一个很精密的一种抉择跟讨论的。我想我去年5月的时候在北京采访，就是说我在大陆工作这个最后一次驻点的那个啊。但去年因为从这个3月延到4月，4月延到5月啊，后来到5月底才开完这样。那当然这个每年的两会是大陆的1年1度的叫政治大戏这样。对。因为它的全国政协跟全国人民代表大会每年大概只开，过去是10天到2个礼拜嘛。那平常就由这个全国委员会跟他的所谓的全国人大常委会来执行重要的他的
以他来讲，他们叫他们的国会立法机关的一个角色啊。所以这一次在今年开幕的这个全国政协啊，当然全国政协本身是一个议政的一个机构，它不是一个立法单位啊。那明天的这个全国人大才是一个他们的一个立法机构啊。所以这一次在开会前，这个当然从他们的港澳办的主任啊，过去都已经讲了很多次说，大概这一次准备把所谓的爱港者这个爱国者治港啊这个概念融入到他的法令里面啊。所谓爱国者治港，这当然是个政治指标的一个框架，就是说一个标准，就是你要爱国爱港啊，才可以那怎么去评判说你爱不爱国？所以他落实在他的条里面，他就会定一些指标。所以指标就是说，你可能要某种的政治的忠诚度啦，某种的政治的立场的表述啦、表态。所以这个东西就比你外界就比较争议嘛啊。所以当然过去这个很多的这个他们的区议会的一些议员，包括一些立法会的议员，他的资格被取消了，所以被 DQ 了啊，就被注销以后，那就是因为他某些的程序上他不符合他的基本法的某些规定，就是可能某些的宣誓过程啊、宣誓条例里面有些违反他的规定，所以这一次为什么在这个过程里面，大家又特别注意到说，经过这些动荡以后啊，那现在当然整个香港国安法也通过了，这个抓了这么多人，也很多已经目前都进入到一个法律的审判阶段了。但问题是，北京怎么看待香港特区的一个民主化的问题？这个本身你要给它多大的一个空间？怎么去承诺保障所谓一国两制的这个它的这个有序的运作啊？这个东西当然也是大陆方面自己本身要考虑跟选择的啊。如果说你选择一个比较有自信的、比较开放的一个香港的这个政治体制，这是一个判断；如果你选择一个强控制的，避免再出现那种比较动荡的，那也是个选择。那这个选择跟每个判断里面付出一些代价，这个东西他们要去承担。那这个承担，当然他可能认为说，这个是他的所谓的国家的最大的利益。所以他们很怕说这个东西一失控，这个东西不是说香港地位的问题，而也可能是北京领导人某些地位问题。这个东西所以很复杂的一个牵涉到一个很复杂的一个整个生态链的问题，决策生态链的问题。所以当然这一次大概预期当然是会通过的啊。我想在这个大陆比较威权的、比较这个特殊的这种政治体制里面，大概很难出现这种不同的这种像我们这种可以理性思考、辩论的空间的声音。我想这个难度比较高，但是这个东西涉及到是因为我刚刚讲它的一个根本利益啊，所以你很难在这一块里面有一些出现，它内部有一些讨论的声音出现了，所以这个是比较可惜的一个状态的。王总编也在这个大陆呢驻点将近30年哦，就来来回回前前后后在将近30年，采访两会也很多次，几乎每一次都采访嘛。有没有什么特别印象深刻，或者说采访的过程中觉得很困难，或者说特别有意思的？大陆这个政治体制当然本来就比较特殊啊，所以难度当然很高啊。但就是说，那是一个两会的活动的采访是每年开放给境外媒体嘛。但去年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大家能够进入到两会的采访，大概整个境外媒体，包括这个香港的，包括各国驻京的啊，它大概限制到剩下不到20-30个人。所以去年大概是人数最少的一次这样。那今年可能因为今年不但有检测，还有一些要求你提出各种的证明啊，好像最后没有要求说要打那个疫苗这样。所以但是它有一个高度的，包括你在北京要住过多少天以上，提出过几次的检测证明，还有你的生病的这个病历史啊，你要交代说有没有类似相关的一些病例啊。那这个东西本身当然是一个严格的管控，他很怕说在这个，因为你知道每年两会大概人大代表大概有2900多个人，政协大概将近3000个人，有将近6000个全国大陆全国各地的重要的决策者精英都在北京。如果说在那个场合里面出现一个所谓的密切接触者，一个感染者，那我想这个问题就很难想象，所以他们的严格要求，你就完全可以理解说他的紧张程度到什么一个状态。媒体也要先打疫苗啊？媒体这次好像后来没有打，但是有做一些核酸检测，对不对？所以你那时候去采访的时候也做了？也做了这个。我们当时开玩笑说，你通过的人啊，就可以到大会堂参观，去采访；如果没通过，可能就送到小汤山去，就要隔离，就对了。直接送去隔离了。其实你在大陆采访的时候，对主要的他的官方的单位就是国台办嘛。其实要采访国台是不是也很困难？不，也不止国台办，就他事实上他这个包括大陆的国防部啊、外交部、国家不是叫国务院新闻办。国务院台办啊，这一些都是开放给媒体采访、例行记者会。所谓开放就是你可以参加他的例行记者会这样。对，平常的时候是不能。平常当然很难。像台湾的话，平常约访是比较困难的。对，像台湾的话，随时就说你想要采访哪一个单位，可能打个电话，我有请他的发言人跟我们联系一下。台湾的发言制度是比较公开的，当然你说首长不见得会有这个100%可以有机会，有些等于独访嘛，有些等于譬如说
这个像总统啊、院长，经常性，我想这个但机会比较多啊。在大陆不太可能出大陆现独访只有在这2个礼拜啊，就在两会这2个礼拜机会比较多的。对对，所以在这2项过去的话，在这2个礼拜的两会当中，你们记者也都是怎么样去读访？因为它本身就是说有些议场是开放的，有些议程开放的，对，它不是说每次的大会都开放，它有些还有秘密会议。秘密会议对，所以秘密会议就闭门会议啦，就不对媒体开放的，你拍也拍不到，问也问不到这样。对。那你怎么去跑新闻呢？但你要从很多的这个，包括官方的媒体啊、官方的这个公布的讯息啦、相关的一些媒体的报道，当然还是可以掌握到一些讯息这样的。像台湾媒体的话，会有一个行话，就是会养县民，就是我们私底下会有一些认识的人。大陆也有一些县民可以养，但是难度比较高啊。这个因为它本身的约束哈，它的这个体制是难度是有一些限制的啊。对。怎么样？平常怎么养县民？本身当然说有些当然，譬如说我们从一些大陆的这种一些专业的这些智库啊、学者啊，因为他们经常会参与很多大陆某些决策的制定嘛，他们可能会提供一些官方的决策的意见给他们的决策部门做参考。那有些公开的研讨会、公开的活动啊，甚至说有些他们的例行记者会里面，大家可以他们发布的讯息里面背后有些东西你可以去追踪、去掌握一些，看有没有可能的一些发展。这个东西机会还是有，但是我刚刚讲难度是比我们一般在台湾的采访经验来讲是难度是比较高的。我知道跟国台办是不是在采访过程中也是有时候需要斗法的？我斗法还不到那个阶段，我想，因为它本身的决策跟我们这边不太一样，是因为它有些东西不像说像我们立法院也可以经常要陆委会啦、要海基会去做报告啊，甚至质询啊、审查预算啊，所以每一个过程中我们可以掌握到每个政策的背景，比如说你可以从预算项目，你就可以知道说大概今年可能哪些重要的一些项目会推动啊。那大陆当然这一块它不像我们的透明度这么高啊。那本身你对议题的掌握来讲，就你可能必须要靠一些经验、一些判断啊。那这个相关难度是不一样。那加上说它本身的这个政治结构跟体制不太一样，所以它有些东西它是不习惯对媒体开放的啊，它也不太擅长对媒体的沟通，所以有些东西它是比较采取守势的啊。但目前来讲，它因为现在整个网络时代啊，所以他们也是一样，也会有网站，也会有 APP， 也会有它的一些各种公众号，也会有各种的微博、微信，它也都会有的。所以这个管道里面只是算宣传，对不对？对，它是宣传，但一定是单向宣传嘛。所以当然你也可以从宣传里面也发现一些内情，或是一些可能的隐藏哪些讯息在里面，你当然可以去判断的。对，有的时候我看那国台办的记者会，我都很想要知道说，像他们去点名记者问问题的时候，是之前就已经设定好谁可以问，还是说你现场他才决定说开放？我想这个是一个，当然台湾早期有些部会单位也是一样啊，比如说有些记者会。有些首长啦，有些部长，他会希望说，是不是有些问题不要问，有些问题是不是可以先问啊？因为他有些他会有准备啊，所以他有些东西还是会，这个不一定叫套招了，就他会想知道媒体想关心哪些问题。那大陆来讲，这个东西也很正常。我想从每年两会结束后的总理记者会啊，到他各部会的这个记者会，基本上都有类似的这种操作方式。譬如说，他会先寻求一下媒体这个关切哪些题目，但你关切他不见得会回答。但他最少从你关切里面的项目选题里面，他会准备一些内容。那这个东西当然对于媒体来讲，可以知道更多的内情，知道更多的讯息，当然也是个好事，对不对？他们私底下会跟台湾的媒体做联谊啊、吃饭啊这些吗？这个经常有的。比如说，两岸有很多联合采访，对，有很多的这个，他们像我们以前在每年，譬如说春节之前，假设有人驻点在北京没有回来的，他们也会有一些参叙啦，一些重要的活动，他们还是有，而且很多台商的活动也很多嘛。所以这种机会，不管是台湾的记者驻点的，或是大陆的这个驻台的，或是在大陆两边两岸联合采访的，在大陆这种活动很多。